哎呀，这表情，尖儿都掰起来。还有一盆子啊，糊了过油去让烧吃，剩下的都糊。糊了呢，吃不了冻糊，你别烧啊。为啥不烧呢？到晚上没啥好炭了。一蘸大酱，来整点那鸡蛋酱，啊。整理的，不垮牙。你先讲点垮牙好垮的。卖了啊。不好切。用我切。太费事。没蒸酱呢，忘了。哎，挺甜的，小花了，糊的，哎呀，挺好玩。亮嫂家这苞米真不错呀，它这算是细米种，甜玉米，嗯，好吃。哎，你说五小能不能好吃？你小就给闷酸了，真好。黏糊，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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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算了，丽涵还能吃吗？喝了一碗粥，刚才就吃了一些了。咱吃点苞米啥的，吃大苞米。哎，吃玉米、地瓜、土豆子，吃啥？嗯，好黏嘞！没事没事，我给水一个。你带。啊。带一个吹吹。吃肉。来。嗯，这是大米。两个。大米你少吃点啊。别吃吃，喝胃不行。吃的够不够事儿？够大碗吃，满满一大碗。我也就是。你看你咋的？你别跟你小哥啊，你可不能叫他。放别放干头吧。放台上可好玩了，他爬来爬去，哈去。哎妈，太小绝了。